三刀哥。 真他娘有尿性的虫，敢跟日本人拼命！就这样，
27名战士中，就人天行活了下来，被当地土匪收留。山上还有个活的，走。哎呀，咱怎么都不一样了？ 你快把人憋死了，找个地方休息一会儿吧，咱们这些姑娘啊，可经不起这个。好，停！今天呢，让那个人老六好好该个婚。拉倒吧，你们那个人老六，上次跟我怕是有啥毛病吧？来多少次了，没跟一个姑娘睡过，说都瞧不上眼。哎，赶车，赶车，赶车，走了，明班的给你加钱啊！ 四爷，别只光棍逗乐呀，咱们还得再赌一场。别看他老六马尿喝得多，那还真就不耽误事儿。他就是拿定眼瞄，打的都准。老四，别搁那得了便宜卖乖。干爹，你说这用定眼瞄是咋瞄的呀？ 要不然你让任老六脱了裤子给咱描一个啊！你把脸放了，让他给你描。儿子，哎，他娘的小子，我老他妈崩了你！哎，吴师成，你也敢在老子面前耍枪？老六，给二哥个面子，最后一把。 今天难得弟兄们兴致高，我也不能扫了兴啊！这么着，咱玩儿，咱就玩儿把大的。停！哎，停！开闸口！哎，走！ 我是真打歪了，大哥，我是真的。大哥，我回来了。找你，四爷。瞅瞅，四哥，刚从城里给你调回来的啊。哎呀，你瞅瞅，这么还是这几个货色呀？这挺好的嘛。你们两个，快快快快快快，下一边来。哟，裤裆呀，上一边来，快快快快，你别上他妈裤裆了。哎，这。 这小娘们睡两个这个，我喜欢。我他妈弄死你了！哎，行行行，哎，笑笑，别生气，我这姑娘面浅，你不错，四爷，你要错谁呀？啊！这小娘们啊，是嫌弃长得丑。就你这造型，你他妈还嫌我丑？ 没你丑，等着，老子今天给你找个俊的去。你找俊的，哎，喂，老六，平时你不掺和也就算了啊，但今儿啊，你必须有个开开荤。这小娘们，你给我弄他！哎呦，我说六爷呀，今儿这个姑娘满意不？哎。 略，你瞅我这姑娘长得水灵的，合不合胃口啊？哎呦，你尝尝。滚！
小亮，你不喜欢我就上来。老六不喜欢，但也是我先开始。你就是暗给我们。哎，四哥，五哥，兄弟，我今天还真来了兴致。这就对了。 犊子，马尿喝了就起高调，烧工多了就打烂船，正经事儿办了没有？白爷，咋的事儿？今儿新逮的。那个，没声响，这会儿就回来了。 兄弟们，合计着乐呵呢。狗改不了吃屎，老六，你咋也上道了呢？大哥，我也给你挑一个呗，啊，真是的。这个咋样啊？你再瞅瞅啊，挺好的。呀，三姑奶奶，您啥时候回来的？ 我这个兄弟们合计咋分呢？小兔崽子瞎凑什么堆儿？滚！你们这儿挑媳妇呢，还杵着干啥呀？全在你们给我滚蛋！哎，走走走走走走啦！不是，你们干什么？你们在这给我留一个呀！ 四爷，就他妈你了！你好，得加钱。啊！来来来，合六爷胃口。你要干什么？我不是你想的那种人。那我可得把你扒光了看看，你是哪种人？哎，小丫头片子下手够狠呐！ 细胳膊细腿就别折腾了，小心老子跟你撅舌了。打刚才摸你手，就知道你是枪口上混饭吃的。说吧，上山来干啥？我不跟你兜圈子了，眼下有一件棘手的事儿。 想请你帮忙，说明白点儿。想请你帮忙杀一个人，一个日本人。呀，没看出来啊，还是个抗日分子。这忙我帮不了啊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这还用问为什么？日本人啊，日本人多横啊！ 谁惹得起呀？再说了，老子在这山上大鱼大肉的，高兴了还能砸炮耍钱，我犯得着触那眉头？可这些是你该干的吗？那我该干啥呀？跟你下山去打日本人，去送死？<笑>你原来的威风去哪儿了？任天行，你到底是谁？ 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要搞明白你是谁。你认错人了，回家去吧。哪儿还有家呀？日本人占领了东三省，我们早就是亡国奴了。谁当皇帝重要吗？ 咱们小老百姓的日子，不还得照过？国家兴亡，匹夫有责。那些曾经和你并肩作战的弟兄们，他们就这么白白死了？够了！你再好好想想吧。想好了，来槟城的索菲亚酒吧找我。等等。
老子想了这么多年才想明白，留着脑袋吃饭比什么都强。丫头，我劝你一句，年纪轻轻的别犯傻，给日本人当个顺民也比我那些枉死的兄弟强。我真的是瞎了眼。老三，大白天的干啥玩意儿？老三，我没撵你走。干啥意思？我呀，就有个事儿，想不明白。你说这日本人，他跟咱要这么多人，他想干啥呀？不是我说，你琢磨这些玩意儿干嘛呀？有闲挣不就完了吗？咱这地面上，方圆百里。本来就人少，这个药法人都抓完了，以后咱吃啥喝啥呀？也是啊，那咋整？这事儿知道的人越少越好。任天行原本可以一直苟活下去，但那张被撕碎的照片里面却藏着一个他不得不进城的理由。先生，这家打烊了，想喝酒，我拉你上别地儿去，上车。你跟着我干啥？这里打烊了，你进来干什么？你不好好拉车，管什么闲事？放手！谁呀？这是？不知道啊。哎呀，你这下手也太重了。我不是为了帮你吗？我用你呀。哎呀，我也没想到坏了这么大。周先生回来了，快快快，拖后边去。来，说到底，说到底。那家伙压根儿就不敢掺和进来，反正这次是我欠考虑了。闹半天是你们回来了，你俩鬼鬼祟祟搁后厨干啥呢？哎妈，啥动静啊？那啥，刚才有一只耗子，我俩还没逮着呢。耗子？啊，是是是，一只大。大耗子，死不了！哎，你谁呀？你给我装猪干啥呢？和尚，这人哪来的呀？呸！凡凡，丫头，快快，给我松开啊！你认识他？哎，我说那秃子，我脑袋上那一闷棍，是不是你打的？是我，怎么的？哎，和尚，把他扶起来，扶起来。干啥？
哎，我。你就是任天行吧？你哪位啊？鄙人周子辉。不是有你这么拉人入伙的吗？啊？我给你介绍一下啊，这位是白鸽同志，这位是老交通。我自我介绍，我是这儿的老板娘。这位是和尚是吧？我跟你说啊，你这下子我记住了啊，回头找机会你得还我。任老弟，欢迎加入。有件事我得弄明白。你说，你们是不是中国共产党？少佐先生，你要的人我都给你带来了，可前前后后一查接一查，这数目可不小啊。白山的功劳，皇军不会忘记的。我不是来邀功的。那白山的意思是？这些人可都是在我的地面上搜罗来的，往后我的地盘可就空了。明白。从今天这批货开始，每个人头给你加2倍酬金。白色，你觉得如何？你要这么多人干什么呀？我背后的基地里需要很多劳工来开采石矿。白色要是感兴趣，可以进去参观一下。白某有事在身，告辞了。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坂本一郎，日本陆军中将，防疫研究室创建者，借着防疫研究之名，统领着东北三省多个病毒实验基地。根据可靠情报，他很快就要到滨城来了。这人有这么邪乎吗？此人非同小可。如今日军霸去东北，又对华北虎视眈眈，倘若中日双方开战，由他研制的生化武器必将危及我10000000同胞的性命。大兄弟，别光顾着说话，来吃点东西。那我俩呢？继续吧。你俩还有点吃啊，自己整。根据情报，后天下午5点，坂本一郎会到达松北火车站，然后由日军警备部护送，沿着中央大街直抵市公署，在募捐酒会结束后就会秘密离开。市公署和火车站现在全有重兵把守，我们唯一的机会就只是这中央大街了。日本人啊，护卫重要人物，除了在街面上布有哨兵之外，还会在各个顶楼都布置好暗桩进行监控，所以咱们光是想要潜入到伏击点就已经很困难了，枪一响，位置一暴露，想要撤离更是难上加难。那就没啥别的办法了。我原先的部队就驻守在滨城老曹口，这个位置虽然视线不像中央大街那么开阔，但是也能找到制高点。可是那就偏离了他的路线啊。那如果把他引过来呢？所以这次计划就需要大家的通力协作才能实施。
哎，好不好看？哎，漂不漂亮？哎呀，我呀，父母死的早，这你知道，我就跟他相依为命。哎，你不是见过我妹妹的吗？在想什么呢？没什么。今晚大家兴致好像都挺高的啊。每次都是这样，仿佛在经历生离死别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明天真的有人回不来？不会的，要么一起活，要么全部牺牲，绝不会丢下任何一个人。这个还给你。对不起，当年我……你不用说了。那天我说了很多偏激的话。总之，你能来帮助我们，我已经很感激了。白哥，其实你人生的路还长，还有很多事等着你去做。答应我，我帮你杀了坂本一郎，你去离开东北，走得越远越好。等杀了坂本一郎再说吧。哎，小丫头，陪我跳个舞。好，走。任老弟，任老弟，我欠你的，我一定还你。臨場警備司令部少佐中森光一が坂本将軍を迎えに参りました。こちらは反町大佐です。彼が将軍の安全を守ります。私は将軍の通訳のリサです。将軍、こちらへどうぞ。ご苦労。